睁开眼听着时钟滴答滴，想见彩铃，我马上见到你，提不起兴趣，不管去哪里，只要没有你就不开心，真的想见到你。我好想和你见一面，只在今天，趁黑夜降临前，把所有烦恼放一边，忘掉时间，就出发去冒险。我带你去看山川水果，流星划过，日出日落，天空的风，穿越沙漠，驰骋草原，吹着海风，许下每个心愿，请你放10000个心，什么帅哥，什么美女，我都不在意。别怀疑你在我心中的地位，没人能代替。偶尔表演个才艺，精心烹饪不同的菜系，电话只为你开启，千方百计，毫不吝啬摆动我的爱意。当当酸菜鱼，那上了这个没吃的这个啊，那个好吃。可是